他打呼超大声的，而且他就是那种秒睡，然后他有时候打呼声音大到那种小孩都会吵起来。才怪，他睡觉的时候我都捂着耳朵睡觉吼，瞧瞧这对夫妻呀，一个打呼声仿佛就要掀起家庭革命了。但你以为打呼越大声就代表睡得很好吗？ No No No， 这种鼾声雷动的打呼并不是熟睡，而是睡眠品质超级差。一个人入眠，全家人失眠，严重打呼还可能引发其他病症哦。我们来听听看专业医师怎么说。打鼾除了晚上睡眠品质不佳、容易频尿之外，白天因为睡眠不好，所以容易疲劳、头痛、注意力下降，会让我们身体的含氧功能变差，所以对心血管疾病更容易好发。因为这样的状况，让我们新陈代谢变差，更容易肥胖。那肥胖又会再加剧打鼾的症状，所以其实变成是一种恶性循环。以前打呼都要透过手术治疗，光用想的就很痛，而且手术风险也不小，所以让很多人非常丢毒。但时代在进步，现在免阁环乐了。台湾卫福部最新通过这台很厉害的治鼾法宝，可以改善老人的打呼症状，对于病患来说，总算可以得到救赎了。打鼾其实就是气道阻塞，气流量变小，所以才会有呼声。那今天我们 Photona 皇后雷射就是利用加热的原理，让软组织加热提升，去紧致软组织，就可以制造更大的通道，去改善打呼的症状。最后提醒大家，记得先去诊所找 Pro 的医生进行咨询，定做专属打鼾疗程。唯有良好的医病沟通及选择优质可信任的合法医美诊所，才能加倍保障自己的权利哦。